过年过年吃平安，这宜兰县府统计，宜兰有184间的庙宇会恢复讲过年提供平安糜，和民众吃吃平安。庙内底志工伫大鼎煮平安糜，我那话吃着稳啊！要伫春节期间，我来庙拜拜民众吃平安。煮糜爱先备料，搁擦料，再去坑米甲水来来煮哦滚，最后也青菜，搁一碗一碗装好好。内底有菜头啊，再搁这个迄料了，我们用菜脯大家配一个咸。去年受疫情影响，宜兰县伫春节期间提供平安糜的庙无甲100间。根据宜兰县政府统计，县内今年已经184间庙恢复供应平安糜。位于正月初一到十五，供应时间无同，而且因为用料无同，糜也拢有伊的特色。县府已经整理相关资讯，并将引起宜兰春节服务无休困的网站去了解。还是会建议说，所有的民众哈，我们除了佩戴口罩进去我们的宗教场所以外哈，尽量就是在里面不要使用那个不要使用平安粥，而是以分装分食的方式带走。在春节期间，伫个真侪庙拢能看到民众带囡仔来拜拜、加大蛇、绕境活动。县府公说已取消伫外口挂嘴暗的规定，暗过也是呼吁民众去庙内底拜拜、参加活动，爱专程挂嘴暗。也尽量唔通伫庙内直接食平安糜，建议是早顿食，保障自身的健康。记者综合报道。